帮炸鸡找个家，就是这一台热食保温柜。这一台的尺寸，这边39，这边66，这边高度60公分。这方形的设计，四面玻璃，让你空间大，展示效果佳。这黄光的设计，让你食物看起来更美味、更好吃。这内层不锈钢钢架，再送2块不锈钢铁板，让你更容易清洗。再来看后面，这有温度显示器、温度控制器、总电源开关，因你食材所需要的做调整。这台前后开，客人可以自己拿，你也可以自己在这里补货。我们这台保温橱是有台湾检验合格的，它的电压是110，800瓦，要的赶快，有兴趣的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 小老鼠XZ588或留言联系我们。